啊，我们就交给你了，我们走了，俺再回看一哈。临走，然后又拿些东西让我们带回去啊！我的妈，真的是有点扛不住了。这幸福的爱来得太自然了，太多了。那个妹妹的，还有粉丝的，然后这个，哇，太多太多了。这么多家嘛，我们都没拿完，还有方面呢，他们送多少礼呀？哎呀，金丝压送的。妹子，你想回成都哈？外婆呢？外婆。要借那个吗？那一个可以啊，直接拉出来用。妈妈，你签这，啊，签了签嘛，你去嘛。哦，真的是可以，真的可以的。看一下我妈，她说她肚子都饿了。我妈一个老太婆背了一把吉他，帮我朋友带回去的。天哪！哎呀，桃园国际机场。好了，现在我们要通关了。看一下我妈的变化，有没有很年轻？看吧，懒人和勤劳的人的差别。哎呀，那回去见老公了，开心到不行了。今天呀，回家了，给那些粉丝朋友说一声，我们回大陆了，谢谢你们粉丝朋友，再见。下次再来见你们。对不起，给你增加了很多麻烦，因为大家都很关心我，不管我。Hello， 声音小点嘛。高兴噻！哎呀，我主要是高兴噻，你这粉丝朋友些，我在台湾来，他们好尊敬我，喜欢我的很，结果给我买东西，那个给我买东西又看我，又关心我这样病那样病。哎，感谢又感谢，真的说了很多遍了，不说了，说拜拜，明年子再见。太爱了，太爱了，看，跟我妈。Hello， 现在我跟妈妈已经在机场了，现在就等着登机了。这一次回去为什么这么匆忙呢？其实是有原因的，因为我爸爸打电话，家里面有一些事情需要紧急的去处理了。比如说我爸爸在那边独挡一面，也是希望我们回去万事有个商量嘛。其实我随便走还想去台湾耍，哎呀，有必要的事还是别想回去耽搁哈。现在呢，再来嘛，明年下次明年再来嘛。我欢迎大家，你们都大家都宽容都原谅我哈，真的都非常非常的高高兴兴，希望你们原谅我，我二天又明年子又来。你有没有犯错误？要原谅你啥子嘛？原谅我走了，你们舍不得我。然后他突然回去了，他要你们原谅他。我实在舍不得你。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，我们回去再看了。因为我们家厂房的事情呢，丢给我爸爸，让他自己在那边独挡一面，也没有万事也没有多少个人商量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呢，那个租金哈，去年的都没有收到，别说今年了。现在人都跑了，丢下一堆烂机器呀、然后家里面那个垃圾已经堆成山了，很多事情需要处理了。然后我妈呢，她就想下定决心，让靠我们人工去每天把那些垃圾处理了。清理好这个垃圾哈，起码都是要请垃圾车，起码都要拉10车8车才拉得动哦。这样靠人工的话，如果我妈又想省钱啊，我真的是想都不敢想。你看嘛，家里面这一堆破事。本来我跟妈妈每天玩得多开心了、这个庙那个庙、太多活动了啊！他们跟我们安排的，那没有办法去。这个台湾，对，每天有又开心又好玩，你过得高高兴兴。还是好了，回去一趟吧，回去一趟看看情况。然后要过来的话，随时都可以啊，现在不是开放了吗？对，下次来就不要夏天了，因为夏天多少还是会有点热。但是我妈还有那么爱跑的人，因为待不住嘛，就是在家里面一个礼拜不出门的话，她都会觉得说，啊，太难熬了，都是跟手机在作伴呢。跟你们说嘛，这一次的行李特别的多，塞了满满的行李箱，所以说还要背着提着。哦，回去再给你们开箱哈，看我妈妈带了些什么东西呀、吃的用的，什么水晶罩了，什么香皂了，啊，不得了。所以一路上哈，我是没有机会拍的，因为没有手，知道吗？但是还是拍了一些呀、我会放在影片里面的。高兴的很哈。
太高兴了，看我妈有没有很时尚。这个真的是机场的一个亮点呢、啊，背着 LV， 还背着一个吉他。啊，到了到了到了，走，进去。慢点一个，你看见，慢点服务，好好。嗯，看，太感人了。你看，你看，他刚才他就说有叫轮椅的顾客吗？你看，哇，你看，帮你看，我们要台湾这边走，好好。还有好多没拍哦，看一下。没关系，你那边坐。对对对，你那边先准备一下哈，我们先准备而已，还没有要登机。嗯，看一下。看一下，推了好几台过来啊，有老人了。然后我妈今天跟神仙搭一个飞机哦。那后面的全部都是，你说这就是缘分呐、啊！妈，轮椅客让他们先过，因为人家的年纪比你还大。那妈妈登机了，今天都上飞机了。我跟我妈一直吃零食啊，这是台湾的圣女果干。哇！我妈说还没到家就吃完，我说你吃得完吗？两大箱呢。好，谢谢。鸡肉配白饭。我妈在研究，妈是黄油抹在那上面的。鸡肉白饭，花野菜。我一打开，还有月饼和糕点。给大家讲一下哈，我妈妈太能吃了，我的饭菜大概吃了一半不到，都给她了。空姐刚刚把餐点给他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天哪，怎么这么少？我又不是猫。”我在偷拍他。啊？哎，我妈说：“我的天哪，好难吃啊！”她说：“她是说那个面包里面的奶油、黄油，她说本来面包很好吃的。”很营养啊。到了，顺利抵达。坐那个接驳车，我跟你说，坐更久了。看一下，超酷老太婆。开心一点，开心一点，开心一点，回家了，开心一点，开心一点。吧，他们也跟我们一起下了飞机哦。这次哈紧急回来，就是因为这个事情哈。这个老板也跑了，然后留下这辆破车，然后还有厂里面的一些机器，就是这样的。昨天晚上到家的时候已经很晚了，然后家里面也很乱了，就没有拍啊。然后早上起来，这个地也扫干净了。然后现在他们有交接工作，交接工作开始了。奶茶。那看得起来不是眼睛都亮的嘛？那个亮的，他眼睛就是亮的，他比眼睛比我眼睛还亮。哎呀，这是我爸辛苦几个月赚下的钱，省吃俭用，就是等待这一刻。哦哟，嗯，还有就是这上面的玉米啊，丰收的玉米，不是饭都不了。嗯，对。哎，数钱是我妈的最爱。我这些垃圾哈，我妈她要每天靠人工来，我们自己来完成。甚至就这是个问题啊，你这个丢要怎么丢啊？垃圾都找到这儿，你靠哪个？你扣个钱都是。就是说哈，只有每天少一点少一点的丢，人家垃圾车来拉才没有问题。如果有一天哈，这个老板已经回来找我们的时候，再跟他扣这个工资啊。我妈说靠不了别人了，现在的情况已经摆烂了，如果我们不想办法自己解决的话，真的是没有办法。所以说哈，这一次我跟我妈紧急的回来，就是要处理这太多的问题。
昨天回来的时候有点乱，他们还发生了一些不愉快。哎，我爸他又收养了流浪猫，就是到处搞得很乱很脏。我妈呢又特别的爱干净，昨天熬夜熬到两点多啊，就是把另收拾了一个房间了。现在我们两个还可以将就先住着嘛，因为我们这边的气候哈、特别的发霉，衣柜啊那些，哎呀我没有拍啊，因为我昨天也在打扫嘛，衣柜这些全部都发霉了，衣服也发霉了，就是全部都发霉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湿气这么重。哎呀，我常常听台湾人说台湾湿气重，我从来不觉得台湾湿气重，我们这个才叫湿气重哦。看吧，这是丰收的感觉，地里面还没有去看。现在成都的天气有点凉凉的，大概25度左右，说我回来了，随便拿了一件衣服套在身上。那好吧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哦，可能最近都很忙啊，太多事情要做了。